混沌初开，暗血时来，天下大乱，杀戮四起，民不聊生，直到系统签到，开始签到，签到时间100年整。不知不觉都100年了呀！哎呀，有些渴了，吃颗人参果解解腻吧。签到100年奖励，极道一兵，混沌中。我操！签到100年的奖励，这竟然是一件极道地兵！华乾坤，整个东域也就只有瑶光圣地和日月神教有地兵，我手里的可是整个东域的第3件极道地兵，以后在北斗星可以横着走，谁惹我，混沌中摇一摇，终生都能把对方制成灰。什么东西啊？都说出来！掌门，诸位师叔，刚才动静大了点，这包悟道水茶叶给您压压惊。这是悟道树茶叶给我的，掌门，如此至宝，定是给大家分配的，你怎可独吞？哎，你无量那个天尊，这是给大家的，你不能独吞。掌门，放手，我们平分。放手！别抓胡子！这是给我的。地兵出世，北斗震动。道元峰、华云飞，一个靠嘴印100年来寸功未立的首作，能引斗地梅，而又是华苍穹那老东西留下了什么禁制时空，险些酿成大祸。若是禁制，其中必有瑰宝；若是他本人，一个100岁的天才，至今未收一土，未立一功，我看这执掌一封。原来道元首作这么名不副实啊！掌门，诸位师伯，方才若非掌门与我等及时稳固山河，你便是宗门罪人。你这首作当得太清闲了。云飞呀，不是师叔们苛责你，画家世代镇守道元峰，功勋卓著，可到了你100年了，你终日闭关，不问世事，境界依旧深不可测，还是用了你画家的秘宝遮掩。你父亲当年好歹还收了你，而你连个传人都没有，今日之事你如何交代呀？交代？师伯们说的对，是我的错。道元峰事务不劳外人关心，我华元飞是不是废物？啊，云飞，稍后来主封一次。儿子，掌门是不是又找你麻烦？别理他。爹跟你说啊，首座这个破位置，谁爱干谁干。赶紧找个倒霉蛋徒弟给传了，然后来极乐仙坊找爹。这里比靠山宗有意思10000倍。对了，你娘那边啊，我帮你挡了几10年了，快顶不住了啊！赶紧自己找个媳妇生娃，别连累你爹我。挂了啊。云飞呀，你都看到了，你画家世代责任，你父亲跑了，必须由你承担。道元峰不能无后啊，靠山宗需要新鲜血液，收徒是你不可推卸的责任。如果我说不呢？我知道在于自身超度，徒弟累赘。这是你母亲瑶池女帝今晨跨界传来的。云飞我儿，为娘知你性子淡薄，不喜束缚，故纵你100年逍遥。然100年已至，2件事：一，为道元峰觅家徒，传承香火，此乃你父族之责；二，为画家延移血脉，此乃人伦之常。给你1年时间，若届时徒弟未收，道理未定，我便提着诛仙剑亲自来北斗帮你解决。好，我收徒。几日后宗门大典，不去。那些所谓天才庸才而已，
我要的徒弟必须足够特别，特别到能替我挡住所有麻烦，让我可以继续搞着。检测到宿主拥有极道地兵，主线任务威震北斗已发布。第一步，前往中域寻找气运。驳回。任务奖励仙王级功法。我签到100年，仙王功法缺吗？别烦我研究我的钟。目标：叶不凡，体质荒古圣体，已废，状态濒死，潜力未知，极度不稳定。荒古圣体无法修炼，够特别，也够麻烦。很好，我的道是搞到我，不是打出来的。之后就赶紧来找老爹。老爹，我发现了一个好玩的地方。啊，那宗门呢？就这么离开了？宗门？哼，云天那个傻蛋，和他师傅的师傅一个样，天天剥削我们画家。你知道靠山宗别的主峰首座才传承几10代，而我们画家是因为基因好，所以只有道元峰传承了100代。要不是你老爹我跑得快，现在也躺在里面呢。老爹，我明白了。还有其他事吗？哎，还有，你娘等着抱孙子呢，赶紧找个媳妇儿，生个大胖小子，不然的话，你我一起挨揍都是轻的。还有事吗？哎，你小子怎么这么猴急挂断呢？啊！华苍球，你个王八！掌门，你知道我老爹的性格。不用你说了，他要是敢回来，看我不扒了他的皮！到时候你别管。就怕您不是对手啊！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但掌门，我还是想找个媳妇儿。我现在这个年龄是时候要传宗接代了，但收徒嘛，我是真没兴趣。系统派发收徒任务。闭嘴，不接，驳回。系统收到，任务驳回。系统任务取消。你难道就不想为宗门培养出一位天才弟子，为你和宗门争下光呢？不是很感兴趣。这恐怕呀，也是你娘亲的意思啊！是弟子，得收，马上就收。7日之后，宗门会举行3年1度的收徒大典，记得来参加啊！唉，这些人资质都太普通。狗元真人和天机真人如此大打出手，争抢的也不过是个普通天才。如今这天地压制的太厉害了，就连我进步也如此困难。掌门，我准备外出一段时间，时间不确定，小心为上啊！东域啊，最近不太平。3日前，荒州一个二流士被天蝎摧毁，要谨慎，有危险呢就喊人。明白。此次下山，记得去黄州各大城市看看，仔细弟子故事。咱老爹要的儿媳妇，得看人缘，这种人强求不得。系统，你除了会签到，能不能给点其他能力啊？太单调了。有系统任务，来点实际的。任务这东西随缘。我一个狗道有志青年，正常思维也不可能因为任务满世界奔波。这些事情啊，日后再说。我要的是那种可以把一个人的大致信息全部得到的能力。明白。系统任务升级成为2.0版本，现在开启一眼望穿功能。姓名张德仇，年龄69岁，境界元丹境9层天，身份洛阳城张家2代弟子，修炼资质玄阶中品资质。有了一眼望穿功能，以后面对任何敌人也能知道他的底细。那是什么？一只眼睛，一只看不到边际的眼睛。啊！好大呀！是哪位大能在窥视我们？啊！天人境大能也做不到这种事情吧？
没什么能入我眼的天才，找个天才嘛，省事儿，丢几本大地经文给他，自个儿修炼就完事儿。荒州、靠山宗、道一仙宗以及鬼冥府3大仙派最强。我为何不去道一仙宗和鬼冥府物色一下新弟子？靠山宗还是低调。好，抓住他，把他废掉！嘿嘿，陈哥，他本来就是个废物啊！哎，林哥此言差矣，人家可是荒古圣体呢，大地不出的年代，他第一呢。什么荒古圣体，只是个跳梁小丑罢了，卖如神，开不了麦。你就是个废物，什么体质都没用。哼，我是废物，你们10个打1个，如今1个时辰了还没放倒我，显得你们更废物。一起上，为陈哥报仇！不能杀他，住手！荒师脉如神体，无法开脉，有点意思。这顽强的意志倒是难得。不要杀我！我再也不敢了，我真的错了。不要杀我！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小小少年如此歹毒，竟杀害9名同门弟子！杀了他，王长老！快杀了这个疯子啊！哼！今日我以道一仙宗长老的身份判你死罪，你可认？如果王长老认为只有他们能杀我，而我不能杀他们，那王长老就动手吧。放肆！慢着！啊，你是什么人？叶不凡，本座反了。年轻人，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，有点实力也要低调，不然如何？果然年少气盛。你知道老夫是谁吗？你知道本座是谁吗？老东西，你是想以大欺小吗？哼！我乃道一仙宗长老，欺你又如何？一字真言，这是传说中失传已久的神通，一字复星辰，一字震天地。传闻是神秘大能创造出的禁忌秘法，前辈饶命！还能抢吗？赐你一拳之力。王长老死了，快去禀报掌门！不应该呀，不应该呀！师尊，推演到了吗？凶手是谁呀？很奇怪，老夫算不到，在这荒州还有如此人物能够摆脱老夫的推演。老夫不信，再试一次。师尊，啊！我竟然瞬间伤势痊愈了，多谢前辈救命之恩。起来吧。姓名叶不凡，年龄19岁，境界无。身份道一洞天特招弟子，因为体质特殊，修炼资质圣阶极品资质，其他天赋一级拳道天赋，圣阶极品刀道天赋，圣阶极品剑道天赋，圣阶极品枪道天赋。体质荒古圣体，功法无，神通无，法器无，气运金色。可愿拜本座为师？前辈，我是荒古圣体。在这个时代，你只需要告诉本座愿意或者不愿意。我愿意拜前辈为师。若有朝一日我依旧无法修炼，
会主动离去，不给前辈徒增烦恼。作为荒古圣体，说话如此没有自信，怎能行？从今日起，忘掉圣体不能修炼的事，给本座努力力，一切有本座在。是，师尊。我问你，大成圣体镇压天地，他们的信念是什么？我为圣体，双拳当震，天地万物。有气势的吼出来，拿出你的自信，拿出圣体，可占人族大地的骄傲。我为圣体，双拳当震，天地万物。为师乃是靠山宗道元峰首座，以后你就是本座的大弟子。是，师尊。走，随本座回族。师尊，你在看什么呀？啊，没什么，有个不自量力的家伙在玩火自焚，本座帮他去火。是个可怕的神秘强者，应该不是三宗之人。此等强者不是三宗可以培养出来的，应该来自于圣地级势力。我们惹不起，区区一位长老的命，还不足以让我们与圣地级势力翻脸。不错，师尊，我看这件事儿就算了吧，哪怕查出来了，也无济于事啊。圣地级势力强者杀害王长老，应该有他的原因。如果理亏，倒也可以咽下去。师尊，您推演一番王长老的死因，以及陨落的地方，除了那位前辈，有没有其他人呢？这件事很好推演。刚刚我在心中已经演算出来，几名弟子发生矛盾，大打出手，出了人命。王长老恰好路过，想要惩治杀人弟子，那位前辈突然出现，要保住那位弟子。王长老言语冲撞对方，更想要借道一仙宗的名声杀掉对方。这个白痴不长眼睛的吗？差点害死道一仙宗，死不足惜呀！哦，对了，我这个月还没签到呢，想着收个弟子都忙忘了。系统，签到。签到成功，签到时间100年零1个月，签到奖励3滴大地精血。这是地血，1滴可瞬杀准地，你直接放出来，我徒弟会被瞬间碾成渣的。你不能给我准备个瓶子吗？好的。下次做事机灵一点，别让我批评你。对了，我徒弟都收了，奖励呢？不是说有收徒任务的吗？我完成了，奖励呢？宿主不是驳回了吗？不愿意做任务。驳回那是我的事，现在弟子已经收了，该给的奖励你得给。做人要讲道理。你确定你在讲道理？宿主，说句实话，如果我是人，肯定暴打你一顿。哎，还有脾气。收徒任务已完成，现在发放收徒奖励，恭喜宿主获得天地经以及太乙剑诀一部。天地经竟然是荒古圣体专属功法。这本天地经是成为大帝的荒古圣体编撰，可以把天地经给叶不凡修炼，这应该是最适合他的功法。啊，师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没什么，回宗。吃个水果将就一下。这果子看着就珍贵，我还是别糟践宝物了。师尊，您还是带我去吃碗面吧，水果就不吃了。好，为师也许久没吃过面了，这次就沾沾你的光，享受一下。本尊修为进阶，积蓄点补品，尔等蝼蚁就沦为本尊的血食吧！颤抖吧，站立吧，在本尊的实力面前，乖乖被吞噬，沦为血食吧！我的宠子，来了个逞英雄的，小子，刚才叫本尊什么？不凡，你觉得这只妖兽跟你做骑如何？太丑了，骑出去有些丢人吧？确实，骑回去可能会被那几个顽皮师伯笑死，尤其是天机师伯，他最是不正经。既然你嫌弃他丑，那就宰了他。听师尊的。小子，见过作死，没见过这么作死。你是第一个见识混沌中地威的人。地钉那是传说中的极道武器，是大帝的兵器。
怎么会有人能随手从慈父洞天里倒出来？大侠，饶命啊！是小畜生有眼无珠，小畜生愿给您当你出气的祸吉大帝，感谢大帝救命之恩！大帝，是大帝显灵了！大帝万岁！知道的太多对他们没好处，不如抹去他们的记忆。这里不比道一仙宗差，不愧是靠山宗啊！我以前一直想来看看，但实在太远了。为师乃靠山宗7峰之一的道元峰首座，你便是大弟子，日后可自由出入道元峰。多谢师尊，不凡定不会让您失望。你有这个信心，为师就很开心了。走，咱们回家。见过道元真人，真人，这位是本座的弟子。恭喜恭喜，几位首座和掌门大人定会大为高兴。本长老也没什么好东西，别嫌弃。还不快谢过石长老？谢谢石长老。这是天机真人，天机首座。有刺客，给我遮一下，又死人了。我操，这么刺激！这件事不要让其他人知道，天机师伯爱面子。我嘴巴很紧的。带本座去见掌门，不杀了那个狗娘养的，我就提督出家。啊！无量那个天尊呐，这是菊花被戳爆了，他屁股怎么了？是谁伤害我师弟？手段竟如此歹毒啊！掌门师兄，师弟我痛啊，太欺负人了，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的确很痛啊，看着都痛啊！孙有啊！一峰首座外出遇袭，险些陨落，你好像很高兴，能不能严肃点？不错，师妹说的对，太过分了。师兄你怎么如此不知轻重？哎呀，先让我们为师弟稳固一下伤势，他应该中毒了，我们先为他排毒。他屁股上怎么有个洞洞？掌门师兄，你也如此不正经？我这里有枚丹药，乃是此次外出偶然所得，天机师伯服用后应该能恢复如初。啊，拥有丹云的圣丹，堪称极品啊！如此丹药只是医治如此小伤，太过奢侈啊！我等先用法力替师弟疗伤，再为他吃些等级略低的丹药。实在不行，圣丹也可为他续命。这货真狗啊！师侄给的圣丹也想着法独吞。此乃是血毒，血魔的毒液。血魔是上古魔族皇族分支，体魄强大，通劲几乎无敌。看来他们是觉得自己又行了。血毒难除，需圣人级大能才能剔除。掌门，刚才那枚圣丹就足以去除天机师伯体内血毒，并能助他恢复所有伤势。听说了吗？天机首座被爆内杀了。听说了，听说了。这老家伙平常没事就是个神棍，也有他吃亏的时候。不，笑归笑，竟有人伤我宗门一峰首座，就如同打了靠山宗一巴掌。不错，靠山宗立宗之时，就有一个铁则：犯我靠山宗者，虽远必诛。众弟子听令，现在，接令。老头子现在！天机峰首座昨日被血魔一族偷袭，险些陨落。按我宗门铁则，血魔一族当诛！杀！犯我靠山宗者，虽远必诛。师尊，你不跟过去不要紧吧？不凡，你要记住，眼见不一定为实。我的这些师伯们，没一个是好人，个个深藏不露。这句话也包括靠山宗所有人。
深藏不露。比起狗道，这些家伙才是前辈，是行家。靠山宗祖师、靠山老祖在狗道上的造诣，更是大帝级别的存在。如今靠山老祖已经作化，该是我们把这门手艺修至巅峰的时候了。不凡，今日起，为师教你修炼。师尊，我的经脉很难打通。为师，当今之事，修炼艰难，大帝不出，小人不行。荒古圣体更是难修，但不是不能修炼，只要够强，就会为荒古圣体开路。好痛！好舒服！忍住！荒古圣体当镇天地万物，这点痛算什么？靠山宗已经动身了，此刻他们应该前往我血魔族了。嘿嘿，真是不知天高地厚，一个只有灵道级别坐镇的势力，能强到哪儿去？血魔族辉煌不再，如今却也不止一位灵道级别的强者。靠山宗能比？云天老头给我饥渴。鬼冥府负责攻击靠山宗，事成之后5分成。可以，合作愉快，就让我们轻松拿下靠山宗，分一杯美羹。嘿嘿嘿嘿嘿嘿！小小血魔族还想分一杯美羹？佛主，阴阳神教那边传来消息，他们已经动身了。很好，此次吞噬靠山宗后，整个荒州就是鬼冥府的了。回仙宗是早晚的事儿。师尊，我突破到通白境9层天了。不错，这才像个圣体的样子。如今靠山宗除了我，不凡的天赋当属第一。师尊，弟子快起来！本座是你师尊，这是起码的事，不需要道谢。不，此等再造之恩，弟子一定谨记在心。若有一日师尊有难，需弟子以身殉道，弟子绝不犹豫。本座能有什么事？当今天下，莫说东域，就是中州乃至整个北斗星，也不存在能取本座性命之人。我知道你是个有恩必报的好孩子，为师答应，日后有用得着你的地方，肯定不客气。多谢师尊。这是为师送你的见面礼，不要嫌弃。啊，天地经，荒古圣体成地，地中无敌，故称天地。此乃荒古圣体成地后编撰的功法，为后世圣体成地留下了一条地路。不错，看来这收徒的感觉确实不错。师尊，这里的灵气好浓郁，我的境界都松动了。嘘，莫说话。为师带你来自有目的。道元真人，这位便是师侄收的弟子。偶然遇到，天赋不错，就收了。靠山宗最强峰就有新传人了，大喜事啊！若非天机师兄出事，掌门和几位师兄定已过来贺喜。可否告知师伯，爱徒是什么天赋？不瞒下玄师伯，不凡他乃是圣阶下品资质。圣阶下品，此言当真？假一赔十。金色精灵，漫于神死，金色气血，旺盛如惊天浪涛，竟是荒古圣体。师侄，荒古圣体不是不能修炼吗？为何？略施小计而已。荒古圣体并非不能修炼，对症下药即可。师尊，这位道元手作好厉害。这是本座最小的弟子穆秋雪，一直在下玄峰修炼，很少外出。姓名穆秋雪，年龄24岁，境界元丹境4层天，身份靠山宗下玄峰真传弟子，修炼资质道阶下品资质，其他天赋道阶极品黑暗天赋，体质暗影仙体，极致残缺，未觉醒。暗影仙体虽是极致残缺，但也是顶级体质了。道阶极品黑暗天赋，可惜他自己似乎并未察觉。师伯，你这小徒弟资质不错。本来是觉得他的天赋很不错，但看到师侄的弟子，差距太大了。哎，师伯不必如此，道阶下品资质在整个北斗星也算得上是天骄了。师侄竟能一眼看出秋雪的资质？只是一点眼法神通，小道而已。原来如此。不知今日所谓何事？
道元峰灵气浓郁，是修炼绝佳之地，想替秋雪借个地方闭关突破，不知师侄能否行个方便？道元峰秘密太多，天才地宝遍地，远处的人参果树，湖里的灵鱼，万一吓到他怎么办？那就让秋雪留在道元峰几日。那就多谢了。多谢道元首座。秋雪就住在不凡旁边吧。不愧是天地境，短短时间就到了元丹境1重天，弟子杰出，这感觉真不错。甚至都还想再收个弟子培养一波。宿主熙然啊，打住！爽归爽，收徒奖励太拉垮了。天地经虽牛，但我用不了。太乙剑诀也一般，我功法已经够多了。地道剑诀很牛吗？太乙古皇，一人一剑，天下无敌。这太乙剑诀竟是他晚年集大成的剑诀。哼，不识货的家伙，是不是签到100年？是太好了，收徒任务还做不做啊？奖励绝对丰厚，不会比你10年整期签到的东西差啊！不会比我10年整期签到的差。大化乾坤神通，一字真言道法，悟道术茶叶，人参果树，一冰混沌中。哇！收徒奖励若达此级，简直恐怖啊！我去收100个弟子，记得给我奖励啊！是头猪，我都给他教成猪圣。等等，你当奖励是那么好拿的？啊，你还有要求不成？任务系统确认激活，现在发布新收徒任务，收徒人数要求1名，资质要求最低圣阶下品资质，其他天赋要求无，任务期限5个月，任务完成奖励收徒豪华礼包1份，任务失败惩罚随机消失1件宿主持有的灵宝。什么？整个北斗星圣级何其稀有，耍我不成？当然稀有，很多顶级天才可能一生都是凡人，根本不知道自己有多么妖孽的修炼体质。话虽如此，10年签到级别奖励5月为期，所以为了顶级奖励拼了。饿了吧？嘴馋的话就摘喝那边的果子，强身又长寿。师尊，我元丹境2层天了。不错，少年当自强。元丹境2层天能打元丹境4层天的普通天才。为师有部太乙剑诀，寻常功法，你拿去随便练练。师尊说的普通绝不普通，天地经他也说普通，就是地道剑诀，整个北斗星也很难找出一部地道剑诀。师尊竟这般随意拿出来，地道剑诀不可暴露，不能给师尊。你好，我叫穆秋雪。你好，我叫叶不凡，是道元峰弟子。不凡，秋雪乃是夏玄峰最小的真传弟子，资质出众，昨日夏玄首座亲自送来进修，你们要好好相处。弟子谨记。秋雪，你是否在黑暗中也如同站在白日下？道元首座为何会知道这件事？只有师尊知道。本尊修炎法，之前和你师尊提过。原来如此，道元首座突然提及此事，是有什么问题吗？想不想知道为何你与他人不同？我当然想知道，可是这件事，师尊也不明白是什么情况。暗夜仙体。师尊，暗夜仙体莫非是同我一样的特殊体质？怎么从未听说过？暗夜仙体就只出现过一次，杀手王者。第1代圣主永夜大帝，他的体质就是暗夜仙体。当然，永夜大帝的暗夜仙体是完美无缺的，而你则是极度残缺。不过在荒州，残缺的暗夜仙体也足够了。那如何才能动用暗夜仙体？很简单，激活即可。怎么激活？站着别动，很快就好。这就是暗夜仙体，多谢道元真人。不必客气。恭喜穆师姐觉醒暗夜仙体，日后定能成为荒州顶级强者。你也不差，荒古圣体可占大帝呢。哈哈，师姐过奖了。秋雪，你虽然本源不完整，但也拥有道阶极品黑暗资质，日后定要勤加修行。你拥有暗夜仙体，是一个顶级杀手，时刻记住。是，秋雪谨记在心。贵明子前辈亲临考山宗，有何贵干？考山宗就是这么待客的？
本座的身份难道不够进去喝杯茶？够是够了，但您突然来访，总得说个原因吧？去请下玄真人和道元真人，就说鬼明子突然到访。的确，鬼冥府与靠山宗不对付，不是1天2天了，所以今日该有个了断了。小小神鹰境初期修为，也敢拦本座的路？敌袭！天真人不在，玄和道人不在，你们拿什么和本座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大着口气，真以为自己一人就可敌整个靠山宗？不得不说，靠山宗近些年实力着实变强了不少，带了那么多强者离开，门内竟还有如此多的神鹰境强者。鬼明子，你过于放肆了吧？多年不见，下玄真人容颜更胜往昔一样，不知本座能否一亲芳泽，了却心愿？去死！雕虫小技，欺人太甚！现在知道实力的差距啦。知道你们为何终生难窥天人门径吗？为观天赋，只怪你们愚不可及，连何为天地共鸣都不懂。今日让你们亲眼见证何为天人。鬼明子，可曾听说过腹中捉鳖？是道元真人，他终于出关了。这般风采，当真敌信灵氏？你就是那个躲在山中不敢见人的道元峰首座。诸位请退，免得耽误骚扰。就凭你方才说的瓮中捉鳖，莫非是指你自己？希望骗我之后安息这一场。对护宗大战前辈应该不陌生，想来鬼冥府也有。没想到吧？老子全是装的。我去！你是故意放我进来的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不会真以为天人境修为就可以轻易闯进靠山宗吧？不会吧？不会吧？没想到啊，堂堂鬼冥府府主也如此天真烂漫。你们为何？你们怎么会知本座有来？其实不难猜，天机真人就是在鬼冥府的势力范围内被血魔族所伤，凭此根本不足以猜到是鬼冥府暗中作梗吧？不足以。若是他人，的确不足以。但你们偏偏袭击修炼因果之道的天机真人，攻击他就是染了天机，占了因果，洗都洗不掉，只需要推演一番，就能得到想要的结果。可恶！哼，护宗大阵也只是防止本座逃出去，但凭你们似乎不是本座的对手，打起来也是败多胜少而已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让你失望了。靠山宗护宗大阵经过道元真人改良，已经拥有可对内攻击的特性。什么？提醒一句，靠山宗护山大阵是圣阶下品。什么？不是道阶中品吗？大家都知道的事情，肯定是我们靠山宗传出去的呗。白痴，嘿嘿，谁会和你露家底啊？啊！可恶！你们这群宵小之徒，什么都是装的，都是假的。这是生存之道，你懂个屁！什么？这是什么法器？圣阶下品护宗大阵的攻击居然失效了！
想不到吧？你们会装，本座更会，区区演技而已。本座用的时候，你们还穿开裆裤呢！哼！圣剑下体又如何？在我的法器面前，全部不值一提。你的法器怕是不一定吧？莫不是借了某个圣地级势力的法宝吧？你是看不起鬼冥府？确实看不起。很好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能嘴硬到什么时候。如今护宗大阵已破，靠山宗大势已去，诸位没必要隐藏了，要出来了。本尊终于出来了，这就是靠山宗吗？以后就是血魔族的地盘了。血魔族，终于出来了，等得老夫胳膊都酸了。两位，很快便会结束，到时候定会与二位平分好处，尽快。姓名李清长，年龄1522岁，境界天人境9层天，身份日月神教长老，天阶中品镇道师，神通日月转轮，法器黑煞法刀。灵道境法器，气韵绿色，姓名李清平，年龄1522岁，境界天人境9层天，身份日月神教长老，天阶上品符道师，神通日月转轮，法器天一震道笔，道阶下品，气韵绿色。还是一对双胞胎，日月神教。你的人都到齐了吧？到齐了，靠山宗的死期到了。既然这样，那就好办了，有好戏看了。嘿嘿，老头子我一把年纪，竟然又体验了一把热血沸腾的感觉。不对劲！哇！什么呀？是灵道境强者！小鬼，还认得老夫吗？玄成道人，是300年前就作画了吗？哎，骗小孩的话，别信。见过贤成师叔祖，起来吧，起来吧，不必拘礼。日月神教李清长、李清平，两位别来无恙。没想到我兄弟二人坐拥圣地资源，境界却还是落后你这么多。天赋而已，你们是自己离开，还是需要我请？玄成，虽然你是灵道境强者，但今日只凭你一人，怕是依旧保不住靠山宗。玄成，如何呀？这份大礼可还满意呀？鬼冥府老祖玄道人，日月神教李纯孝、李清长兄弟的父亲，还有一位灵道境血魔。玄成，没想到你还没死。你都没死，我自然不可能会死。区区灵道境1层天，本尊抬手就可以杀了你。玄成小儿，虽说你比我2个儿子更优秀，但今日你必死。李纯孝乃是灵道境5层天，鬼玄道人与血魔皆为灵道境4层天，玄成道人因为灵道境1层天，勇士在我方。别废话了，本尊先上为敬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他隐藏了境界，卑劣之徒！玄成师叔是怎么办的？玄成师叔不是道人前裔，而是道人妻子。师叔多牛逼！哇，太强了！这就是我们宗门的顶级底蕴嘛！刚才给过你们机会，是你们没有珍惜，怪不得我了。对方乃是日月神教长老李纯孝，更是太上长老，身份尊贵，杀不得。可恶！日月
月神教。师叔，这些鬼民府长该如何处置？前辈。我血魔族有一位灵道境9层天的老祖，你们若是杀了我们，定会……日月神教还能说得上话？你血魔族是什么东西？区区灵道9层天也配拿出来炫耀？师叔祖，你小子不简单呐！看来我靠山宗在狗道之上后继有人了。师叔祖，我乃是道元峰第100代首座华元飞。哈哈，原来是苍穹小子的儿子，无父无犬子啊！当年老夫作画之前，他吵着以后绝不愿意以这种方式归隐。现在他如何了？家父已经卸下担子外出神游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好小子，果真这么干了呀！还真是羡慕苍穹小子了。云飞小子，你刚才说这些血魔留着有何用处？咱们宗门以狗道求长生，若是传出咱们能一边攻打血魔，一边灭了同等级势力的鬼灵府，这不一下子把靠山宗推上了风口浪尖？你分析的对，是老夫鲁莽了，险些为宗门铸成大错。留血魔族狗命，让他们做替罪羊。虽然日月神教知道真相，但为了理念，一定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有了替罪羊，明面上这件事是血魔族做的，和靠山宗有什么关系？背地里我们还能得到所有鬼冥府资源，为所发育。师叔所明鉴，狗字当头，一切当谨慎行事，杜绝一切风险。下泉师伯，这些血魔的奴役由您掌控，日后或可用于杂役，或可作为攻打血魔族时的内应。师侄考虑周全。玄和，今日便是你靠山宗覆灭之日。靠山宗弟子听令，躲开镜子，释放修为，我狠狠的打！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灵道境圆满，给本座死！谁有 bug？ 看不起本座？我尼玛！敌是你个闷骚货，都灵道境了！你们太恶心了！这都些什么人呢？我不信，士可杀不可辱！我走！你们都藏得那么深，我竟然是首座中最弱的！好了好了，多大点事儿啊！拿走战场，值钱东西全拿走。结束后前往鬼冥府，宗门那边想必也已得手。靠山宗宣称灵道境7重天，玄和怕是已至灵道境圆满，鬼冥府定是他们所为，嫁祸血魔。你们能活着，是玄城给日月神教面子。若我没有极道地兵，本座肯定你们十死无生。咱们可是极道圣地，哪怕没有地兵。蠢材！极道地兵也救不了你们的命。此事到此为止，对外宣称鬼冥府乃血魔族所灭。是，属下谨记。下去领罚，若再办事不利，定斩不饶。靠山宗有点意思。我靠，太厉害了！师兄他远比老夫更强啊！师叔祖们深谋远虑，弟子佩服。掌门师兄，此次暴露实力，宗门内的细作无妨。本派自创建那天起，就建立了特殊的侦察大阵，覆盖全宗。任何不纯的探子，在进入大门的那一刻，都会被发现，无一例外。原来如此，老祖宗英明。这些事连我们都不知道，藏得真深。天机师兄，你怎么了？师妹，老实说，你藏了多少？刚突破天人间6层天。我可没想和师妹比。好了，自然会尽快分配到各峰，望诸位师弟勤加修炼，早日意外陨落，为祖弟增添心血。
敌神师弟留下，其余人去吧。圣体出现锋芒，不错，但还不够。不凡师弟，你这圣体太强了。穆师姐承让，是我占了体质便宜。不凡，你入宗虽短，但表现尚可以，是时候传你本门核心功法。多谢师尊。此乃看不透我脸息术。我靠山宗立宗根本之一，你好生修炼。脸息术？是师尊，莫要小看它。苟得住，才能活得久；活得久，才能镇杀一切敌。这才是圣体真正的无敌路。弟子明白了，定不负师尊期望。系统，调出收徒任务面板。收徒任务进行中，目标1名，资质要求最低圣阶下品，剩余时间4个月零20天。圣阶资质，可遇不可求啊！哎，看来不能一直待在宗门里，还需要外出走走，顺便看看能不能遇到系统升级的契机，或者找找那道理的缘分。圣人级飞招，急速且隐匿，这才叫享受。上次纯靠飞太累。多放点，省得惦记。反正不缺灵石。先去那些灵气稀薄的村落看看，多少明珠蒙尘只因出身微末。我给他们一个机会，也给我自己一个机会。半月30村，一无所获，天才果然难得。系统这贼船不好上啊！圣阶下品，末法时代，何其难寻啊！系统签到。签到成功，时间第100年零2个月，奖励大圣兵器破圣剑。又是大圣兵器。为我李家报仇！林阳，姐姐，林阳，快逃！饶命！林阳，道阶极品资质，雷霆战体，残缺，气运，紫色。道阶极品，雷霆战体，是个好苗子，可引入宗门作为底蕴。唉，可惜还差一丝，未达圣阶。少主，雷霆战体，不错，你有资格成为我的仆从，臣服，可免一死。你做梦！姓名欧浩辰，年龄25岁，境界元丹境7层天，身份血灵门少主，血灵圣人残魂之徒，修炼资质圣阶下品资质，其他天赋圣阶下品血道天赋，圣阶下品拳道天赋。还真让我找到一个圣阶，不过此子心性太差，血灵圣人残魂之徒，我操，外挂！哼，你敢拒绝我？去！把那女人抓过来，本少主要让她亲眼看着，士可杀，不可辱。你是谁？阁下何人？速速离去，可当无事发生。你妈没教过你，别人说话时别插嘴。
前辈，我的无意冒犯，这就走，马上走。萨克，我有师尊在，怕他作甚？区区圣人残魂也敢言语？啊，你为何会知道？本想给你个机会，可惜心性卑劣，品行不端，不配入我门下。休上少主！这位前辈竟恐怖如斯！徒儿速逃！此人深不可测，为师打不过。师尊，你可是圣人啊，一个毛头小子还能难倒你吗？快别演了，赶紧出手吧！我等不及吸他的血了。哎呀，我演你妹呀！此人表面年轻，实则寿元超5000年，必是服了驻颜奇药，莫被表象迷惑。快走，听为师的！我靠，不止比我大一点儿！哎呀，快点快点，又有身法！哎，保险！太让我失望了。少侠，话好说。前辈，我乃圣阶下品资质，放了我就拜你为师。没有人会拒绝一个圣阶资质的弟子。本座见过最笨的人就是你，本座养的鱼都比你机灵，钓3天未必上钩，你怕是会追着鱼食咬。本圣残魂刚复苏，为做一事便落得如此下场，不甘愿呐！此人是圣人残魂，眼高却极高，不过脸面扭头就跑，想来其圣人之位亦是狗来的。这性子正适合靠山宗，且其残魂日后或借体重生，还可再登圣境，给你一个活命的机会，看你珍不珍惜了。珍惜，小人会非常珍惜，不管前辈什么条件，小人都答应。你二人如今无家可归，可愿随本座回宗？不知前辈的门派是？前辈，我和青青愿意。很好，既然如此，你们俩便是靠山宗的弟子了。以你们的天赋，尤其是林阳你，成为真传弟子不成问题。靠山宗，东城9大仙宗。林阳，这圣人残魂以后就跟着你了。啊，前辈，这可是圣人残魂，您留着日后说不定能帮上您呢。帮我？好了，本座观你资质尚佳，即将晋为我宗真传，此次你请收下，不必推辞。放松身心，不要反抗。快！本圣又要活了！林阳，加油！还不赶紧压制自己的内力？我看你是不想活了。小人想活。我的灵魂强度竟瞬间达到子府级别，多谢前辈。你我已是同门，何须道歉？如若真想道歉，那就日后努力报效宗门吧。我们靠山宗不喜欢太过张扬，打散这2处天机，可以阻止他人推演，能少许多麻烦。我靠，好奢华的非洲啊！这种法宝可不是一般人用得起的呀！林阳，你的口水都要流出来了。啊，师太，小子，你体质也不差，道阶极品配上雷霆战体，当今魔法时代能比得过你的已经少之又少了。此人实力深不可测，又如此富有，你何不拜他为师？拜他为师，我何尝没有此想法？但前辈救了我，还愿意带我回宗门。如果我还要求那么多，恐会引起前辈反感。你怕什么？你不敢，我去替你说。好啊。本圣觉得此事还需从长计。哪来那么多借口？你这是什么眼神啊？不要吓唬林阳，不然我去和前辈说你欺负我们。青青，给他一点面子。哟，他自己都不顾体面，咱们又何必给他留脸面？这小家伙若是真开口，本座该不该拒绝他呢？去哪儿找？
2月时间毛都没有，不行就去极道圣地绑一个，他们绝对藏着几个圣界下品资质的天才。哎呀，不行，万一急眼了，换来老祖推演身份，岂非给宗门招惹祸患？但这2月也并非一无所获，飞船之上新增2位道阶资质的双胞胎雄士，将其带回宗门悉心培养。凭此等逆天天赋，潜心修炼之下，日后必定能踏入祖灵，为宗门增光添彩。姓名唐一，年龄20岁，修炼资质道阶中品资质，体质黑煞阴体，未觉醒。姓名唐二，年龄20岁，修炼资质道阶中品资质，体质黑煞阳体，未觉醒。黑煞阴体和黑煞阳体2种特殊体质，单一拿出来并不算强大，但当同时出现时，2人联手一劲，哪怕遇到荒芜期。唐一和唐二又是双胞胎，心有灵犀，配合起来绝对游刃有余，所向披靡。静静，到了靠山宗，我们一定要努力修炼，为宗门贡献力量。林阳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小子，别光顾着谈情说爱，修炼不能落下。有本圣指导，你日后成就绝不会低。知道了，多谢前辈。叫师尊，本圣现在可是和你灵魂融合，也算你半个师尊了。是，师尊。我生前虽是圣人，但在他面前感觉如同蝼蚁。前辈的实力确实超于想象。即将进入青州，此地是乾坤洞势力范围，天才云集，但你们切记低调行事，莫要惹是生非。是，前辈。前辈，你2人体质特殊，日后需同心协力，方可发挥最大潜力。多谢前辈收留，我们一定努力。进入青州之后，天才明显更多，但不是什么人都能带回宗门培养。靠山宗底蕴深厚，需要精挑细选。唐一、唐二之后，再无人能入眼。眼看非洲即将离开青州，进入沧州，就是日月神教的势力范围了。我靠！这不是黄玄吗？这家伙脱离瑶光圣地，竟然来了乾坤洞天参加收徒考核。瑶光圣地知道，我得气死他。是啊，当代瑶光圣地圣子候选人之一，却在落选后执意脱离圣地。可能是觉得自己没有价值了吧？圣子已定，瑶光圣地所有资源定会朝他倾斜。是啊，黄玄虽是圣阶下品资质，但那位传闻中的圣子，听说更加强大。我靠，这家伙都落选了圣子之外，那瑶光圣地的圣子该是什么人物？不过这黄玄很不错呀。姓名黄玄，年龄23岁，境界紫府境1层天，身份瑶光圣地前圣子候选人，玄黄大帝地血残魂转世，体质玄黄不灭体残缺，功法玄黄地经残缺，神通玄黄无极道残缺，法器玄黄剑仿品气运金色。玄黄大帝，这黄玄竟是玄黄大帝的一滴地血，蕴藏一丝灵魂的转世体，玄黄不灭体。玄黄无极道等等，这些都是玄黄大帝成名的体质与神通。传说玄黄大帝在前往一处未知之地后，归来不久便一炮而去，是在世时间最强大的。如今看来，这黄玄便是再生的玄黄大帝。不过，黄玄的玄黄不灭、玄黄地经以及玄黄无极道也都是残缺，就连资质也只是圣阶极品而已。这玄黄考核的时候应该是放水了，不然以他的天赋，可以很轻松成为圣子，但他却放弃了这个机会，转而来到乾坤洞天参加收徒考核。有猫腻，得想个办法阻止他进入金门。如此天赋，应该来靠山宗才对。我身份特殊，绝不能暴露。瑶光圣地拥有地兵，地兵有误，待在那儿越久，越有可能被发掘身份。而且近期瑶光圣地有一位可怕的老祖苏醒，神识如海，笼罩整个圣地。安全起见，我只能离开瑶光圣地。一旦被人发现我的身份，绝对会被毫不犹豫的推迟，成为别人在地路上的垫脚石。等我实力强了，就去寻找玄黄地。我如今记忆不全，根基不足，所有东西都是残缺的，需要特殊的地心来弥补缺憾。前世我特地留下了地心，放在了某处，但记忆不全，只能以后实力强大，挖遍东域每个地方，只求能找到玄黄地灵。你走吧，乾坤洞天容不下你。前辈，为何？你心里应该很清楚，就不必有此一问了吧？我靠，什么情况？黄玄这等资质，乾坤洞天也不收吗？猪脑子啊你！这一看就有问题啊！圣阶下品资质，乾坤洞天怎么可能看不上啊？不错，
猜的没错的话，可能因为瑶光圣地的原因。你是说瑶光圣地把黑玄拉黑了？可恶的瑶光圣地，这可是圣阶下品资质，就这么放炮了？好霸道的瑶光圣地，黄玄天资出众，哪怕在极道圣地也是顶尖的存在。瑶光圣地记恨黄玄退出圣，竟将他的名字在东周9大仙宗里拉黑，几大顶尖势力不允许接收他作为弟子，乾坤洞天不敢，我敢，只要做的神不知鬼不觉，抹去一切痕迹，就算是瑶光圣地也查不到我身上。这些个门派，谁也不敢得罪瑶光圣地。唉，看来还得靠自己。要知道瑶光圣地如此霸道，前世就应该把他们灭了。小友，请留步。你是乾坤洞天的人？正是，可愿入我乾坤洞天？你们不是拒绝我了吗？这是演的哪一出？你们只是做做样子给瑶光圣地看。小友果然聪慧过人，如何考虑一下？阁下是何人？等做药了，你回吧。前辈，你黄玄刚刚已经点头答应加入我乾坤洞天，阁下强插一手不好吧？的确不好，但那又如何？这样公平一点，我们让黄玄自己选，他若选择乾坤洞天，本座立刻离去，绝不反悔。好，小友，你刚刚已经点头，算是答应随老夫回乾坤洞天了吧？在这里，老夫可以保证，只要你答应，入了宗门以后，绝对会把资源向你倾斜，大力的培养你。玄黄大帝。抱歉前辈，我愿意随这位前辈离去。对于乾坤洞天的诚意，我深表感谢。为何？你刚刚不是……如今玄黄已做出选择，你就不要废话，赶紧回宗复命了。黄玄竟跑没影了，这小子速度也太快了，不愧是顶级天骄，有2把刷子。回去和洞主复命吧，没找到。应该不能怪老夫吧？此人似乎知道玄黄大帝就是我，刚刚才如此称呼。可我与此人素未谋面，他为何知道我的身份？难不成这家伙不仅有极道帝兵，还是个大圣级强者？你们先去修炼吧，非洲里的资源随便用。本座不是你是不是几个月相处下来，觉得前辈人挺不错的，胆子就肥起来了？嘿嘿，听听也没啥的。若是再敢偷听，一巴掌。就是林阳，你怎么能这样做？对于你这种偷听的下三滥行为，本圣感到很羞愧。最关键的是，还拉着本圣一起，简直可恶！差点气得要骂人。前辈之前说的话是何意思？你心中所想就是本座所想，这么说你可明白？那前辈带我上这非洲，意欲何为？本座见你有如此身世，动了收徒之心。想收我当徒弟？汤氏强者，圣人都没几个，能教我什么？虽然我记忆不全，但也记得很多前世玄黄大帝岳母的顶级功法，以及大帝在各个境界的修炼心得。有了这些，根本不需要什么师尊。我选择加入瑶光圣地和乾坤洞天，都是为了资源。我最缺的只是资源而已。你冷静点行不行？准地级大药，真龙宝药。别看哥是你永远得不到的传说。此人只是一挥手就能拿出100来颗最低圣人级的宝药，甚至是大地级宝药的真龙宝药。此人什么来头？某极道圣地老祖、极道圣地老祖都没这么财大气粗吧？圣药这种大药，多数都是栽种在圣地药园保护起来的，怎么可能这么随意养殖在子府洞天？师尊在上，请受黄玄一拜。大地经文什么的，资源什么的都不重要，主要就想拜师。乖徒儿，快请起。黄玄天赋顶级，前世更为人族大定，稍作培养，日后对靠山宗。还有祖灵最深处，师尊也没什么好东西，
这门普通功夫，就算做为师送你的拜师礼，别嫌弃。师尊，礼轻情意重，这点弟子还是知道的。多谢师尊赐剑诀。原本以为黄玄前世作为大帝，今世多少会有些古板，毕竟曾俯视众生，习惯不了与他人平等相处。现在看来，黄玄此人相当圆滑，没有丝毫的刻板做作。第2位弟子黄玄收徒成功，现在开始奖励结算。恭喜宿主获得玄黄古晶，恭喜宿主获得1池仙河水，恭喜宿主获得永恒仙金1吨，恭喜宿主获得特殊体质先天道胎。我去，这是什么神仙奖励？简直毫无人性啊！这比第一次收叶不凡时候的奖励，这次收黄玄的奖励不要太好。永恒仙金，这可是连大帝都梦寐以求的炼金圣物，正好可以用来炼制我的本命法器。黄玄的玄黄不灭体似乎能孕育玄黄母气，这是天地初开之气，和紫气东来是同等级的宝物。若是加入，他的本命法器定会更强，日后成为大帝，光是他的本命法器恐怕就能堪比一尊大帝级。先天道胎貌似是一个天生藏道的特殊体质，所思所想皆情何得到，更容易顿悟，修炼可一日千里。我记得荒古圣体和先天道胎似乎可以生下先天圣体道胎，那才是真正的藏道体质。听说先天圣体道胎堪称第一体质，出生就是圣人，几乎必成大帝。以后给叶不凡找媳妇，最好是拥有先天道胎的女子，生下个大帝级天才，壮大靠山宗。系统，仙河水是什么？难不成是传说中仙界仙河的河水？没错，仙河在仙界1万年前只是一条小溪，是凡间之水，后来经过1年演变，有灵成仙，化作了仙河。宿主若是想问有什么功效，一泡便知。哦，泡澡，原来如此。回到道元峰，我就去试试，希望这仙河水不要让我失望。系统，以后仙金这些东西直接传进紫府洞天，不要声张。跟你说了多少次，你都不懂低调是什么？你比我更喜欢装逼，有瘾是不是？确实有点上瘾。系统要是有实体，我肯定一个大嘴巴子呼过去。完全不懂狗道理念的臭弟弟。人最重要的是要有信心，无论你能不能拜在前辈门下，我都相信在靠山宗你都会绽放属于自己的光芒。谢谢。出来几个月，也是时候回宗了。终于要回去了。终于要变天了，鬼冥府覆灭只是开始。太古种族似乎苏醒了，前些日子有弟子发现了他们的踪迹，现阶段也该逼那些隐士家族或门派势力现身了。如今的9大仙宗名存实亡了，他们的实力已经不匹配9大仙宗的威名，毕竟一个大事正缓缓来临。是啊，距离玄黄大帝羽化已经过去3万年，整个星空枯寂了3万年，没有圣人实力，横渡星空太危险，这也导致最近晚年北斗星和其他大星之间失去了紧密联系。联系日月神教，启动仙网计划，震慑即将苏醒的太古族群。我相信其他4域对即将苏醒的太古种族也会有所动作。明日老夫亲自走一趟，顺便问问他们还要不要点脸。鬼冥府覆灭前和日月神教有紧密联系，有鬼冥府强者把日月神教的强者领入了宗门。同一天，鬼冥府覆灭，要是没日月神教的原因，鬼都不信。对了，那个脱离的圣界资质弟子去乾坤洞天参加收徒大典，已经对聚了。擅自脱离圣地，圣地不会阻止，但绝对会让他付出代价。这东域乃至整个北斗，何方势力敢不给我瑶光面子？他这辈子算是废了，加入小宗门只会彻底埋没，哪怕拥有圣界资质，也别想修炼到高深境界。瑶光圣地大力培养他，竟然只因为没成圣子就选择离开，简直毫无规矩。黄玄没成圣子是能力不够，毕竟这代圣子资质极强，不是他可以比。无量那个天尊，师尊，他到底怎么了？师兄还是不肯出来。哇，自从3个多月前从血魔族秘境回来以后，整个人都变了，
以前活脱脱的无良老道，经常出言调戏师弟师妹们。现如今不仅不出门，哪怕时隔多日外出一次，也是皱皱眉头。平常喜欢的漂亮女弟子和他搭话，都毫不理睬。是病了吗？师妹，你突破到子府境圆满级了？昨日刚刚突破的，稍微巩固一下，今日便想来看看师尊。看来还是被师妹您给追上了，师兄我得加油了。没事，反正只是表面，对吧？师妹也并不知道师兄藏了多少呢。反正师妹自己是一点没藏。我作为天机峰大师兄，何等精明，深得天机真人真传。整个靠山宗，谁说自己没藏，都是在扯谎。我观师尊郁郁寡欢，心事堆积，长此以往，恐生心魔，会出大乱子。我去其他峰打听过，师尊如此，或许和其他几位首座有关，尤其是敌神首座。此话怎讲？师尊和掌门真人以及几位首座师叔和玄和师叔组前往讨伐血魔族，每个人都大显神威，略微暴露出了自身隐藏的实力。师尊似乎没比过其他几位首座师叔，所以闹情绪了。现在只能等师尊境界追上几位师叔，才可能会踏出洞府，不然最近怕是很难见到他。看来师尊表面上是心机最深的，实则是最单纯的。不错，几位首座师叔也太卷了，把师尊打击成这样。尤其是敌神师叔，听说被师尊怒骂了许久，骂他是个闷骚男。你们师尊我是那种心眼小的人吗？别听他人胡说，因为没卷过其他几位首座而闹情绪，完全是子虚乌有，没有的事儿，下次休要再提。明白了，师尊，其他人都是乱说的。师尊只是心情不佳，闭关静心而已。没错，他娘个天尊，你们几个给本座等着，不卷死你们，我就不叫红旗天。为师的话记在心里，别胡思乱想，好好修炼，切记一定要好好修炼，不要被其他峰的真传弟子比了下去。为师去一趟道元峰，去水。师尊还是那么爱面子。我们这个师尊全身上下就嘴最硬，师尊此去寻道元首座，怕是又有失望而归了。道元峰底蕴深厚，留下的好东西非常多，师尊应该是想去蹭东西。天机师叔祖，师祖他真的违规，你逼我也没用啊。本座不为难你，你师尊到底在不在？本座进去一看便知。我师尊说了，没他的允许，其他人不允许进山。师叔祖，你若执意要进，怕是走不到山巅。这里藏了多道特殊阵法，寻常人只能走到道元峰的半山腰，没有华云飞的允许，根本进不了道元峰高处。不凡，师叔祖找你师尊有要事相商，他虽然多日未归，但如今已离开3月有余，估计要不了多久就会归来。师叔祖就在道元峰找个住处，慢慢等他。师叔祖要商量的事情很重要，必须第一时间见到他才行。师叔祖，这……走吧。不愧是道元峰啊，这空气中的香味都这么迷人。要是在这儿修炼个10年8年，哪怕是敌神师弟这闷骚男，也不可能卷过自己。等云飞失职归来，定要与他好好商量。从今以后，这里便是我王小二的家，住在这儿，谁还会天机峰啊？不错不错，深得本座真传，卷得如此有深度，这才像我天机峰弟子。日后点拨一下天机峰其他弟子，让他们都来道元峰开辟洞府，长期在这修炼。不出10年，其他5峰弟子定只能望其后辈，此法甚好。这师叔祖脑子好像有点问题啊，带回道元峰没问题吧？王长老比我小了20岁，竟然已经成功突破到了神鹰境4层天。我表面上只有神鹰境初期，多没面子，真是不该嘴欠。大肆宣扬天机真人的糗事，被罚看门1年，如今才过去1半时间而已。这半年时间，我完全没时间修炼，不仅表面境界没有增长，就连藏着的境界都进展缓慢。再忍忍，很快就过去了。道元首座回来了。道元首座，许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这就是仙门大派吗？哇！
林阳、穆青青、唐一、唐二，本座先带你们去见掌门。嘿，上来吧。靠山宗很大，单靠走还是要走一会儿的。掌门师说，半年未见，实力越发深厚了呀。姓名云天书，云天真人，年龄509岁，境界灵道境4层天，身份靠山宗掌门，道阶下品符师，天阶极品毒师，功法生生忘我诀，5品看不透我脸息术，5品神通乾坤掌，大荒背手，法器靠山印，求天佛尘，气运紫色。这老家伙又突破了，看来宗门要不了多久就要换掌门了，掌门师叔也该进祖地坐着了。我当是谁呢？怎么出去大半年时间，弟子收到了？掌门师叔，看看这几位怎么样？哦，这5人都是你收的新弟子啊？师叔你是知道的，我这人最怕出门，也不愿沾因果，哪会收这么多呀？啊，就他一个，我2弟子王璇。见过掌门师叔。能告诉掌门，你的资质是何等阶呀？弟子不才，堪堪达到圣阶下品资质。确实不才呀。你刚才说你是什么资质啊？弟子乃是圣阶下品资质。好啊！我靠山宗要起飞了，先是不凡，再是你，明面上都是2个圣阶资质的苗子了。你小子运气这么好，收2个弟子都是圣阶资质，侥幸而已。那他们4人是我为宗门物色的弟子。料想掌门叔叔会喜欢，还是你上道啊？你那几位师叔啊，满脑子就知道修炼，出门几年连根鸡毛都没带回来。能入你眼的资质起码是天阶吧？啊，除了女娃娃是天阶中品资质以外，其他3人都是道阶资质。你小子开挂的，能不能让我查看一下呀？掌门师叔，请。不错不错，我靠山宗这下要起飞喽！这次你确实有心了，他们4人加上你的2个弟子，未来靠山宗定会更加强大呀。我知道，这仍然是明面上。还是你小子懂我呀！树大招风啊，咱靠山宗在东域混个话语权就够了，没必要下逞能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弟子名叫林阳，树林的林，朝阳的阳。名字不错，以你的资质，本够当咱靠山宗圣子，但东域即将大变，所以老夫的门槛也变高了。想要成为靠山宗圣子，资质必须达到圣阶下品资质才行，你还差一点。不过往后你要是表现够牛啊，老夫有的是法子帮你补全本源，最少啊也会比现在强。那时你的资质可能会突破为圣阶呀。弟子定当全力报效宗门。跟你说这些呀，就是给你加把劲儿，来靠山宗保你不吃亏。我这个一方之主对靠山宗的了解还是太少，竟能有办法补全资质本源。你若愿意成为掌门，靠山宗的秘密你都会知道。不当，宗门秘密知道多少无所谓，心里门清，踏实就行。这的道元峰算是开枝散叶了，有这些内门弟子，无心甚慰。人参果树一改造，整个靠山宗灵气直接爆棚，道元峰更是源头。在这儿修炼1天，顶别说5天，难怪这帮人挤破头来占坑。连几位师叔的真传弟子都在这抢东府，晚上偷偷卷得飞起。乐清这丫头来这么早，天机师叔的2弟子表面软门口，但谁若是被他的外表骗了，那可要吃大亏。天机峰卷王，他当之无愧。这是天机师叔的气息，他在这儿。我去，怎么都住下了？不凡的太阳拳竟已登堂入室，领悟了要点，不愧是荒古圣体啊！嘿嘿。姓名叶不凡，年龄20岁，境界元丹境1层天，元丹境3层天实际。其他天赋。地级拳道天赋，圣阶下品刀道天赋，圣阶下品剑道天赋，圣阶下品枪道天赋。半年突破2层天，
这天赋简直妖孽！哼，还特上道，修炼看不透我敛息之术之后，直接把境界压到元丹1层，孺子可教也。啊，师尊，师尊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1个时辰前刚到宗门，刚才为师看了你半年来的修炼成果，做得不错。多谢师尊。为师怎么察觉到了天机师叔的气息？天机师叔组已经赖在这里2月了，弟子也不敢出言驱赶，但看师叔组的意思，怕是住上一辈子都不愿意走。啊，有这种事？这是要白嫖？我观赏的草药竟然被人给吃了，那我以后看什么？他叫黄玄，资质不输于你，是为师收的第2个弟子，也是你的师弟。黄玄，这是你大师兄叶不凡。黄师弟你好。大师兄客气。好，你们聊吧，为师去找天机师叔聊聊人生。大师兄，当今时代，荒古圣体还能修炼？是师尊，他用强大的法力助我开辟坚如神体的经脉，凝聚元丹，接续了荒古圣体数万年来的断路。师尊他竟有如此伟力，天人境做不到这种事，临道境似乎也做不到，最起码要元满级以上才行。而且光是打通还不够，必定需要契合圣体的顶级功法。师尊到底什么来头？黄师弟，你初来道元峰还不熟悉，我带你四处转转吧。咱们道元峰以至极道圣地也不会不如。看出来了，还没进入道元峰，我就惊讶道元峰外竟有数道空间属性法阵，天地灵气浓郁的，几乎要超过瑶光圣地。本座都说了，找你师尊有要事，你师尊回来，本座自然会离开。师叔，我回来了。师叔，哎，这老家伙，云飞师侄啊，你何时回来的？为何不叫醒师叔啊？哎，你看，师叔一修炼就进入了忘我之境，对外界没有感知，实在抱歉啊。精彩，太精彩了！这就是手做的演技嘛，不愧是靠山宗大人物啊，要狗更要会演。姓名洪齐天，天机真人，年龄482岁，境界天人境2层天，表面天人境圆满级，实际身份靠山宗天机峰首座，道阶下品符师，修炼资质天阶极品资质，其他天赋道阶下品因果天赋，道阶下品符道天赋，天阶极品火属性天赋，体质无，功法生生忘我诀5品级，看不透我脸息术5品级，神通天眼法器造化合成0道级，气运成色。这老家伙圣药果然没白吃，竟然都天人境圆满了，短短半年连跳2级，唉，就是可惜了，他给吃了。我以后观赏用的圣药还得重新种一点。这老家伙的气运等级竟然是橙色，难怪都成黑胡子老道了。平常周围还围着一大串年轻的女弟子，感情气运都用在桃花运上了。师叔，不知你找师侄我有何要事，竟麻烦你亲自等在道元宗2月。哈哈，其实也没什么大事，就是想问问你，你父亲游历北斗，现如今在哪里啊？这绝对是提前想好的借口。他会关心我父亲？父亲在的时候，天机师叔可没少挨打，一个嘴欠，一个脾气大，每次议会一言不合就要打起来，然后把其他几个首座包括掌门都卷了进去，最后打成1v6，我爹1打6，要不是玄和师叔祖从祖地里跑出来调解，这6人能在床上躺半月，他会关心我爹在哪儿？鬼才信！师侄啊，你别这么看着师叔，师叔真是关心苍穹师兄的安危。原来如此，多谢师叔挂念。家父一切安好，正在某处神游，具体位置师侄我也不知。父亲他正在为突破大地做准备，如今已是至尊级恐怖大能。云飞师侄，平常师叔对你怎么样？不怎么样，从小到大就属你骗我的东西最多。
我爹没少揍你吧？还能不能聊天了？师叔心里苦啊！自从没劝过你狗元师叔他们几个，平日里遇到他们，看我的眼神都不一样了。尤其是你帝神师叔这个闷骚货，现在看到我还假意的走起路来，摇头晃脑的嘚瑟呀，别提多气人啦！这不是好事吗？你想说什么？帮帮师叔。华家祖上留下的几株圣药都被师叔摘了去，还想要如何帮助？师侄我自己可才天人境初期，实在有心无力啊。师叔可不是那种占他人资源的人，只需要在这道元峰上住上一段时间就行。当然，师叔也不白住，我这有部灵道级顶级功法，拿去练。师尊，这是啊，把衣服脱了，进去泡一泡就知道了。这么快？好舒服，希望这仙池水不要让我失望。应该玄黄不灭体被修复了，体质异象出现。姓名黄玄，体质玄黄不灭体，完美。果然，这仙池水竟然能补全本源，弥补遗憾，只此一点就绝对是宝物。叶不凡和黄轩的根基越来越扎实，身体晶莹剔透，五脏六腑乃至所有经脉血肉都变得不同，沾染了仙河的仙气，这是大帝都难以遇到的福泽。哪怕是我也没见过如此异象。33层天陨，3万年前玄黄大帝的体质异象，不就是33天陨？今日为何会在东域出现，并引发如此巨大的波动？必是有关玄黄大帝的惊世之物现世。马上命人前往镇元之地查勘，随时传音时联系，不可耽误。是。我靠，真裂开了！我操，就是裂开了！啊！不祥之兆！府主，能算到异变因何而起吗？府主，不要勉强，快去请老祖！所有仙人府弟子退出山门，远离此地，速退！离开镇元之地，速退！啊！玄黄之气，这或许是玄黄大帝的陵墓。东域要不太平了，最近太古种族频频出现，如今地灵又出现，恐怕会造成难以想象的血劫。离开这里吧，不久之后，这里可能会有一场血战。啊！33层天宇，这不是昔日玄黄大帝的手笔吗？只有这种级别强者才能造成如此恐怖异象。是地灵，玄黄地灵，玄黄大帝的陵墓出事了。听说玄黄地灵方圆100里，地威弥漫，灵道境强者也无法靠近。天哪，那是黄埔家，他们竟隐藏了如此强者。玄黄地灵暂时进不去。地灵既然出世，那便有能进去的一天。这天短则数月，长则数年，地威定会消散至冰点。
情况如何？禀教主，已经查清楚了，的确是玄黄大帝的陵墓出事了。此刻已有无数强者涌进苍州，但地里光阴乱，地威弥漫，灵道境贸然踏入也会重伤，强行深入会被镇杀。这地威定不会一直存在，定有消失的那天，那时将会是所有人的机会，一场血劫在所难免。你去吧，有消息随时禀报。玄黄帝陵为何会突然现世？或许不是偶然，而是既然如此，此次玄黄帝陵最大的赢家必须是日月神教。未来数千年，哪怕天地大变，我日月神教也永恒不变。老夫已经知道发生何事，此事交给老夫去办。日月星辰印要带什么？不用，当今之事，圣人不出，难有老夫的对手。带地灵去不是稳妥的，谁知道瑶光圣地会不会把地灵领过去？那些家伙平日盗墓花园，肚子全是坏水。系统签到。签到成功，签到时间100年07个月，签到奖励时空神戒一座。时空神戒，时空神戒是一个特殊的秘境，内部时间流速比外界快30倍，也就是说，外界1天，时空神戒内则已经过去了1个月。我去，1比30，修炼30天，外界才过去1天。此等宝物，若是被外界发现，必会引发腥风血雨般的争夺。时间是最难操控的法则，哪怕是大地，也只能短暂行走在时间长河中。而时间法宝，整个北斗星也几乎没有，最多也只是和外界差距几个时辰而已。这时空神戒却达到了惊人的30倍。日后无聊的时候有去处了，一边搞一边修炼，长生岂不是在向我招手？提醒宿主，由于时间流速差距过大，在时空神界里，寿元也会相应的流失更快，并且长时间停留在时空中，可能会迷失自我。以后那些老古董找我麻烦就有方法了。这些老家伙岁数都很大，谁惹我，关进时空神界，让他在岁月侵蚀下死亡。这样省得我动手了。时空神界便在这令牌中，宿主意念一动，便可以进入其中。这时空神界有没有攻击能力？没有。那我能控制什么？宿主可以控制时空神界内部时间法则，可以把所有时间法则集中在一个人身上，瞬间可以将那个人身上的时间流速变成1比1万。1万天是多少年？阵法起！整个东域都在晃，有大事发生。不行，推算不出来。玄黄帝陵出事。玄黄帝陵的出现，绝对是因为黄玄修补了玄黄不灭体的本源。玄黄大帝留下的后人，体内或许有黄玄需要的东西，能弥补自身缺憾。若是如此，怕是圣阶极品资质，突破到地阶限定。听说周州的瑶池圣地和天书圣地已经到了，就藏在暗中。南域的万库山似乎也来了，有人嗅到了令人头皮发麻的毒气啊！本域来的似乎是最神秘的昆仑神宫，传闻他们的祖上来自别的星域啊！你听说了吗？瑶光圣地与日月神教宣布先绑再起，现在东域9大仙宗名头都会被收回，重新选拔。听说了，据说瑶光圣地使者跑到各仙宗游说，因为如今东域不太平，爱国种族、国老世家、李氏宗门相继离世，
非常强大。各个仙宗的地域和宗门实力已经不足以站稳脚跟。如果强行霸占这个位子，未来肯定会被视为眼中钉，让他们自愿放弃9大仙宗的位置呢。9大仙宗名头被摘，数千年前靠山宗先祖的努力付之东流，诸位如何看呢？哼，先祖们为了能够入选9大仙宗，可是流了不少血，岂能因圣地几句话就……掌门，本座认为9大仙宗名存实亡，名头被摘去是好事儿。哦，苟元首座，此话怎讲？虽然我靠山宗底蕴深厚，不怕事儿，但靠山老祖在上，理念乃是一个狗字。若是执意保留9大仙宗名头，这届仙榜开启，我宗必将成为那些出世的古族和宗门大派的眼中钉、肉中刺。那样，为了自保，宗门就不免暴露实力。如此，是不是与宗门理念不符？不错，苟元师兄此话在理。若是要再继续暴露底蕴，和那些古老世家和隐世宗门死磕到底，就为了区区9大仙宗的名头，本座觉得不值得。靠山老祖在上，也定会觉得此举不妥，与宗门理念不符。我们气的不是这个，而是2大圣地竟如此不把我们当回事。来游说的瑶光圣地长老也是眼睛高到了天上去，一副看不起我们的样子。无涯，刚刚苟元首座和夏玄首座说的宗门理念，你就给忘了？本座脾气这么大，尚且没生气，你倒是带头抗议。狗字为上，敌人看不起我们不是刚好？越看不起我们，越会被反杀。我们靠山宗就希望那些出世的强族大派看不起，有胆子就过来碰一碰，祖坟给他掀了。是我愚钝，的确，若是因为此事生气，是对宗门没底气，是自己看不起自己。好了，刚才几位首座和长老的谈话，大家也听到了。的确如他们所说，名头虽然重要，宗门理念更重要。别人看不起我们，但我们自己要看得起自己。靠山宗不惹事儿，更不怕事儿。上次日月神教放我宗门一事，不是不报，而是时候未到啊。正是因为秉持着靠山祖师的狗道理念，我宗才能在这东域大地存在数万年之久。木秀于林峰必摧之，我宗没有地兵，也就不能表现得太过抢眼。毕竟哪个做老大的都不喜欢手下功高震主，抢了风头。也是因为我们保留实力，一直以来宗门并没有遇到什么大祸，明面上比我们强的看不上我们，而那些明面上和我们差不多的，打起来又打不过我们，所以还是苟起来好啊！保留实力是种美德，祖师诚不欺我。既然大家意见一致，那这届的仙榜就让他们去闹吧，我靠山宗不参与。是，大家安稳修炼，境界多藏一点，日后出去行走世间也有点底气。是。师兄留下我们还有何事商议啊？自是为了刚刚说的日月神教一事。师兄打算干圣地了？无极师兄说话还是注意点，几百岁的人了，还这么粗俗。师兄是有对策了，打算对付日月神教。对策倒是没有啊，不过最近宗门将要回归一位大人，我把这件事和他说了以后，对方已经去了日月神教啊，已经去了？不会是我老爹吧？整个靠山宗还有谁比你老爹脾气更大呀？啊，论脾气，你无极师叔都得喊他一声大哥呀！哎，30年过去，他还是他，修为上他是最狗的，脾气他是最大的，实力他是最强的。要是本座从小也在道元峰长大，本座也能。你就别装了，天机资质的你就少碰死了。天机师兄还是低调点好，毕竟资质在那儿呢，是吧，大伙儿？我卷死你们！吃！
这老家伙，平常一口一个宗门的事不关我的事，结果宗门真遇到事儿，却还是这么激动。那可是极道圣地。哎，你们不用担心，苍穹去日月神教只是蹲点儿，没机会他是不会出手的。对方毕竟是极道圣地，头铁如他也会知道莽夫必死的。希望他真的忍得住，万一日月神教派出个高层人物单独外出……哎，好了，苍穹的事儿就让他自己斟酌。我宗既然不准备参加仙榜之争，那么接下来可能就要面对新任9大仙宗的麻烦。那些古族隐世宗门，曾经的9大仙宗的瑞州，踩着曾经的9大仙宗，扬威他族名声，最后更可以将被击败的宗门的所有资源收入囊中。这种事儿绝对会发生，所以宗门重中之重就是先把宗门大阵加固好，把祖上留下的大阵多换出来。万一那些古族手段太多，上次鬼冥府借日月神教的破阵法宝，轻易破开我宗圣阶下法阵。这次我们必须做好应对。道元峰有一隔绝法阵，破碎虚无阵符，可作为宗门的大阵阵眼，能免疫大多破阵法宝的法术侵蚀。很好，宗门自身也有应对之策，不过双管齐下会更加安全。苟延师弟，这件事儿就交给苟云峰吧，我会和云飞师侄一同办好这件事儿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山雨欲来，随他去，等待这届仙榜的结果吧。嘿嘿嘿，云飞师侄，让师叔来。师叔这是还准备去道元峰住一段时间？还要小住一段时间。师叔最近或许就可以破境了。好，修士到子府境以后，修炼速度就会大幅下降。虽说道元峰条件得天独厚，天机真人也不应该修炼这么快才对。离开之前只是天人境8层天，时隔半年回来到天人境圆满境，如今竟又要突破了，还是道灵境门槛。当今末法时代，道灵境哪有那么容易突破？这老家伙肯定是在吹牛。我老爹可是快回来了，你不怕吗？本座怕什么？你老爹又不是豺狼虎豹，还能不讲理不成？本座破了灵道境就离开，你爹忙着在日月神教堵门，应该还需要一段时间才会回来。本座应该能错开他，希望你能真的错开。道元峰的灵气之所以这么浓郁，这棵果树应该是主要原因，果子应该是好东西。师尊，姓名叶不凡，境界元丹境2层天，体质荒古圣体，本源仙气。姓名黄玄，境界元丹境9层天，体质玄黄不灭体，本源仙气。不错，不凡境界提升了6个小境界。黄玄因为是子府境，仅仅提升了3个境界，但也非常难能可贵。同境界3个月前的你们，绝对不是现在自己的对手。有没有感受到什么不同？师尊，我的玄黄不灭体完美无缺了。师尊竟如此轻易地帮我把体质本源复原了，那液体一定是一种非常稀有的天地奇珍。很不错，日后你定能成为新的玄黄大帝。是。师尊，我能感受到荒古圣体的本源似乎多了什么东西，但又说不清楚。我的玄黄不灭体本源也多了一丝说不清的东西。本座也不清楚本源仙气具体为何，但知其不凡。这是玄黄精，师尊为何会有玄黄精？多谢师尊。有此弟子，日后何愁没人养老？他们负责变强，我自己负责苟。3月前，玄黄地灵在东域沧州出现了，肯定是我玄黄不灭体本源补全，触发了前世留在地灵里的道法。师尊，弟子想去挖坟，为师自会带你去，但不是现在。如今地灵地威弥漫，虽然为师应该能进去，但在顶着地威的情况下，很难不被藏在暗处的极道圣地强者发现。被他们发现，事情会变得麻烦。所以等地灵地威弱上一些，为师再带你去挖你祖坟。一旦进入地灵时被发现，不免暴露实力，大杀四方，那样
能会把靠山宗卷入其中。多谢师尊。师尊和皇师弟，大师兄，我乃一缕地魂转世。地魂，大帝的残魂。没错，玄黄大帝就是我的前世，但如今我也不是他。这一世我是新的自己，但有一点和前世一样，今生我会在他地位登临极道。皇师弟，他日你若登临帝位，而我也圣体大成，定要一决高下。大成圣体和大帝同处一室的次数很少，能够交手的机会也不多，所以我想验证一下大成圣体是否真的能战大帝。那我们二人就在师尊的见证下做个约定，他日我为大帝，你为大成圣体，定要一决高下。好，他日人定会给我一个惊喜，给靠山宗一个惊喜，说不定几千上万年后，两人都会成为靠山宗终极底蕴，坐镇祖灵中。好了，你们去巩固境界。弟子享受过了，还轮到我这个做师尊的。我渴求的是长生，而成仙是唯一的路。仙河水是仙界之水，仙气哪怕对我的境界也有妙用。看来我踏入一个崭新的境界了。可恶，到底是谁？哈哈哈哈！天助我也！千年苦修，圣人门槛近在眼前。地灵果真是本座的大机缘。何人胆敢？不，我的圣境契机！混账！你可知本座乃……老夫怒啊！到底是何方宵小？早知道听日月教主的话，带上日月星辰印就好了。时空神界初步掌控，果然妙用无穷。外界一跃，界内已近3年，根基总算更为扎实。进来，师尊，弟子有要事求见。师尊，弟子方才心有所感，玄黄地灵外的地威正在减弱，虽然依旧强横，但已非不可触碰。哦，看来时机将至。师尊，我们是否即刻动身？地灵出世已经4月，东域乃至其他大域的势力皆虎视眈眈，迟则生变。地灵关乎你道途根本，自然要去。不过地灵之外，龙蛇混杂，强者多怨。我靠山宗讲究低调行事，苟道长生。此番前往，你二人需隐匿身份，不可轻易暴露根脚。弟子明白，定不会给师尊惹麻烦。光说不惹麻烦还不够，需从根源上杜绝。大伙强，万象继续。从现在起，我是云墨道人，你们是我的弟子叶铁柱和黄书生。我们乃是来自南域边陲的散修，前来沧州碰碰机缘。啊，是师尊，师傅，弟子谨记。记住，除非生死关头，否则不可动用标志性的功法和体质力量。不凡，血气一旦爆发，如黑夜明灯。黄玄，黄玄之气亦是如此。一切见机行事，听我指令。是。走吧，机缘不等人。前世一则，今生道机，必不能落入他人之手。嘿，放心吧，师弟，有师傅在，定能帮你把你家祖宅的东西拿回来。看到没？那些大势力的人都快把地灵围成自家后花园了。有什么办法？谁让人家势大呀？听说前几天有几个不开眼的想硬闯，直接被金王族的人打断腿扔出来了。我听说呀，这地威虽然弱了点，但临到境强者硬闯还是有可能受伤。再让地威降到最低点呢？日月神教、瑶光圣地、金狼古族，光是明面上的道灵境就不下10位，暗处还有更多老古董气息，果然是一场鸿宴。师傅，入口守卫森严，我们如何进去？不急，地威尚未降到谷底，他们在等，我们也能等。趁此机会，多观察各方势力。一群土鸡瓦狗也妄图沾染大地机缘，哼，真是可笑！你那个病殃殃的小子，出来！
这位道友不知画我徒儿何事？他身上有股特殊的气息，定然是藏了什么与地灵相关的宝贝。交出来，让本少主查验。副校，在下身上并无宝物。哼，有没有搜过才知道？在这沧州地界，我金狼族说要查，还没人敢说不。住手！光天化日，你们还想抢不成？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反抗！我拿下这3个不知死活的散修！师父，站在原地，莫要再出声。这位少主不过是小辈间的摩擦，何必大动干戈？我等散修无意与金狼族为敌。现在知道怕了，晚了！打伤我金狼族的人，就要付出代价。把这老道一起拿下！此事难以善了，不能暴露真实事，但也不能任人宰割。一再忍让，并非惧你金狼族。七长老，这老道有点棘手。阁下身手不凡，何门何派，伤我族人，总该给个交代呀。何事喧哗？不知道此地已被各大派联合封锁吗？王执事，这3名散修形迹可疑，身怀异宝，还动手打伤我族护卫。我怀疑他们混入此地，图谋不轨。形迹可疑，抗拒盘查，确实值得怀疑。来人，将这3人带回驻地，严加审问。麻烦，若在此地暴露实力，必成众矢之的。若不动用底牌，苦难脱身。束手就擒，还可少受些皮肉之苦。拿下！老子才离开一会儿，看见你们这群不要脸的，以多欺少，以大欺小，几个有头有脸的大势力联手欺负3个穷哈哈的散修，你们祖宗的脸都要被你们丢尽了吧？我这老爹越来越会装了。怎么仗着人多势众，很威风？要老子陪你们玩玩？前辈是何人？此事乃我金狼族与日月神教。闭嘴！老子管你们是狼是狗还是鸟人，这3人老子看上了，觉得他们顺眼，你们谁再敢动他们一根汗毛，就是跟我话过不去。前辈，此3人形迹可疑，可能关乎地灵安危，我等也是奉命行事。奉个屁的命！地灵是你家开的，你说可疑就可疑？老子看你们鬼鬼祟祟的，更想奸细，赶紧滚蛋，别妨碍老子！妨碍老子欣赏美景。多谢前辈出手相助。一边待着去，等老子打发了这群苍蝇。打明显打不过，退又丢尽了脸面，真是难办。怎么还不滚？非让老子亲自动手送你们一程？我们走。前辈既然执意要保这3人，但愿您不会后悔。我们走。行了，麻烦解决了。你们3个小子哪来的回哪去吧。这地灵不是你们能掺和的。前辈大恩，没齿难忘。只是地灵在前，机缘莫测，我等历经生死之际，连您都未能化人，便黯然离去，道心难安。不知前辈可否再助我等一场？嘿，小子，得寸进尺了是吧？老子心情好，帮你们打发掉几只烦人的苍蝇，还真把我当成你们家的护道长老了。护送你们闯着龙潭虎穴，想得美！阁下好大的威风，伤我族人，想这么算了？就是你伤我族人，好大的狗胆！道友。庇护的这3人身份存疑，关乎重大，还请行个方便，将他们交于我等，算我日月神教承一份情。萧何，
唱双簧呢，一个唱红脸，一个唱白脸，打了小的，来了老的，还是组团来，人情。你们日月神教的人情，在老子这儿屁都不值。跟他废什么话？拿下他，那3个小虫子还能跑路不成？来得好，正好活动活动筋骨。撤！你就这点本事，也敢学人拦路？追上！止步！地灵撞地，岂容尔等散修擅闯！拿下！2个小辈也敢拦老子护着的人，给我滚开！还有谁要拦路的？一起上！老子今天奉陪到底！傻愣着干嘛？快，让黄小子用你的体质感应，这破门只有你能开。走。一群怂包，老子也进去玩玩。有胆就跟进来！行。